天这个分解主要是针对于七和弦的，比如说在 C 调里面，这是1级和弦、2级7和弦、3级7和弦、4级、5级、6级。左手管哪几个音呢？左手很简单，就是管这个和弦的根音、五音、根音。那么右手呢？如果我们把这个7和弦给补齐，那么右手应该是还有3个音，因为左手已经弹了根音，右手是3个音。好，把中间这个音给去掉啊，也就是只管3音和7音，右手只管2个音啊。大家用1指、5指弹也可以，用2指、5指弹也可以啊。然后左手管3个音，右手管2个音，这个就是把位。把位就是我手往那里放，就像我们吉他按和弦一样的。接下来是怎么配合呢？注意啊，一共有8个音，1、2、3、4。如果放到2级里面，1、2、3、4，注意找到规律。3级、4级、6级。可以根据歌曲的需求弹成8分音符的节奏，也可以弹16分音符的节奏。然后呢，为什么我刚刚没有讲5级啊？因为5级如果用7音，它的倾向性太强了，不是很好听。所以呢，我们把右手最高音的这个5级的7音改成根音，就会好很多。我们现在把它放到歌曲里面试试看。怎么了？你累了？说好的幸福呢？我懂了，不说了，爱的了，梦远了。刚刚这个弹的都是16分音符，比较密集。接下来我们来试一下弹8分音符。看了灯眼前的模样，莫大的房，寂寞的窗，是不是也挺适合的？赶紧练习起来，今天又积累了一招。即兴就是这样，积累了很多不同的弹法的时候，而且你还能快速反应出来，那么你就可以即兴的很丰富，并且在一定的水准之上。